环节，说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香果甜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唱着歌，摇摇晃晃找到路。放得开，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大黑，来吃饭了。什么？又用我的饭盆吃饭？让他们两个好好相处一下也好。好累啊，不和你玩了，自己玩去吧。什么声音？啊，那掉下去了，不知道会不会有危险啊！哎，不管了，他应该会自己回来的。熊二，你又偷吃俺的蜂蜜？俺不是故意的。你还敢狡辩？啥声音？声音是从草丛里传出来的，去看看。哟，这不是光头强的狗吗？他受伤了。一定是光头强觉得他没用，把他从家里赶出来的。有可能，快救救他。哎呀，哎，你醒了，你的腿受伤了，抹点草药才能快点好。嘿，别怕别怕哈。哎，熊二，哎，啊，回来了。哦，大的鱼呀。啊，来了。这是给小狗吃的，来，小狗吃吧。你不喜欢吃吗？哎，熊大，狗哪有吃鱼的呀？这条鱼还是给俺吃吧。熊二，他又想吃了，你快留点啊！哎，留点儿，你们吃没了。大黑不见了。怎么向光头强交代呢？最近全市流浪狗数量增多，大部分流浪狗被有关部门送往流浪狗收容站，希望广大市民照顾好自己的宠物狗，以免被误认为是流浪狗而被带走。有了，这些流浪狗好可怜呢。大黑他们怎么还没回来？大黑他们出去这么久了，不会是出事了吧？啊，回来了！喵。大黑呢？喵喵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不会是你害大黑迷路回不来了吧？不是不是，我怎么跟他说的？喵。你是让我跟你走吗？啊，大黑不会出事了吧？飞布，快带我去！这爪印，大部分流浪狗被有关部门送往流浪狗收容站，希望广大市民照顾好自己的宠物狗。难道大黑被当作流浪狗？这肯定是他被抓走时留下的脚印。大黑，都怪我没陪着你。哼。看来这方法管用。
就让光头强认为大黑是被流浪狗收容站带走了吧。唉，只能这样了。喵，肥波，我不会再把你弄丢的。我的好肥波。水果来啦！没想到这小狗咽还能吃呀。是啊，大概是它还在长身体吧。腿上跑得真快。是呀是呀，已经活动自如了你。小狗来过来。小狗，你不能帮助光头强砍树，偷伐树木是危害森林的行为，要跟俺们一起保护森林才对，知道吗？肥波，肥波，你在这放哨，我去那边砍树，这一次你要好好放哨，不能偷懒啊，听到了吗？大黑，是我的错觉吗？是大黑，是大黑的声音，大黑回来了，大黑，大黑，他怎么回来了？大黑，啊，大熊二，你们竟敢偷我的狗！光头强，哼，大黑，你怎么冲我叫啊？大黑，快来我这里，我才是你的主人。奇怪，大黑怎么对光头强这么凶？我的大黑，说你们做了什么？这小狗已经是俺们的伙伴了，俺们要一起保卫森林。还有，你不是已经抛弃他了吗？就是，他昏倒在山坡下，是俺们救了他。昏倒在山坡下，不是被流浪狗收容站带走了吗？是，肥波，糟了，肥波，你给我出来！咱们走吧。好啊，肥波，快给我出来！人呢？我一定要把大黑带回来。大黑，来吧来吧，跟我回家吧。快过来，过来，来来来，这边。软绵绵暖烘烘的小狗窝，大黑，这才是你的家呀。大黑，你看我为你准备了什么，都是你最爱吃的。大黑，你是怎么了？我们以前不是相处得很好吗？光头强，你把小狗藏哪儿了？光头强，快把小狗给放了。小狗是我的，你们别想跟我抢。大黑，哎，大黑回来。大黑，走，咱们回家喽。真是太欺负人了。我的枪呢？现在插播寻狗启事，一只外表全黑的小猎狗遭遇狗贩诱拐。这不是大黑吗？小猎狗主人重金悬赏，望有心人士归还小狗。原来大黑是被拐卖来的。嗨，小狗，看，香喷喷的骨头哟。这是咋了？俺们一起来玩飞盘吧，啊？熊大，小狗咋无精打采的呀？难道它生病了？说不定是光头强给它吃了啥不卫生的东西。啥？那可咋办呀？走，找他问问去。哦。光头强，熊大，大黑呢？你干啥？又想来抢狗啊？光头强，你对大黑都做啥了呀？他现在闷闷不乐，无精打采的。就是，快说。我什么都没做。
刚才电视上播放寻狗启事，大黑他是被狗贩子拐卖来的。啊，这我猜大黑闷闷不乐，肯定是想妈妈，想主人了。我们要把大黑送回家才行。按照寻狗启事上的地址，应该就是这里了。来吧。大黑，我知道你是因为保护森林才对我凶，但就算你凶我，我也还是很喜欢你的。大黑，你就要回家了，我们会想你的。光头强，快送他回去吧。嗯，走吧，大黑。光头强，不早了，咱们也回去吧。啊，嗯。在这森林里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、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有幸福和甜蜜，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闹钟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我的蜂蜜，永远爱你我的蜂蜜。